壮山川道服破纸而出，这出场方式够独特吧？昨日电视剧《旋风少女》在京举行开播发布会，主演池昌旭、陈翔、安悦溪、谭松韵等身穿各式道服破纸而出，瞬间吸睛无数。尤其是池昌旭一出场便赚足了粉丝的尖叫。大家好，我是池昌旭。当然啦，陈翔也不弱。大家好，我是陈翔，在《旋风少女》里面我饰演方廷浩。不过这自己充当自己粉丝还自带尖叫效果的小编，我可是第一次见识。话说两大男神一见面，空气中都散发着浓浓的火药味，这不一场武力 PK 拉开序幕。炫酷，身手非凡，难怪粉丝尖叫连连。话说两大男神不仅武力值爆表，男友力也是分分钟引爆粉丝少女心。看到我的眼睛了吗？我的眼睛里的那个美女就是我最爱的美女。是颜值、武力值、男友力，陈翔、池昌旭都不分上下呢。小编，我真是不知该投票给谁了。妹子们，你们会投给谁呢？